各位观众朋友，你好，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今天呢，我们继续要来谈《心经》。在上一集里面，师父从空间的角度啊来解释《心经》，那么认为呢是六根、六尘、六识这十八界的组合呢，构成了人生命的事实。那么从时间来看，《心经》又可以怎么样的解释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陈小姐。是。师父，透过您的解释，我们了解了从空间上来看，这十八界啊，为什么是组合的，是变动的，所以没有一个真实不变永恒的我存在。那么从时间上来讲的话，我们又怎么样来理解《心经》的很多的含义？在空间上构成的我叫十八界，时间上构成的我，叫十二因缘。哦，这五蕴呢，其实就是。整合着空间与时间的整体五蕴啊、所以五蕴皆空事实上是包含了空间跟时间 的, 这个十二因缘呢有两种解释法，一种呢是从当生当下这一生就是十二个因缘的过渡，从出生一直到死亡，这个十二个因缘阶段呢很明显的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另外一种呢就是从无始的过去以及到无终的未来，如果说没得解脱的话，永远永远有未来的。如果得解脱了以后呢，这过去是无始的，未来是可以终的。有终，无始而有终，就是这个生命的执着的众生的苦难的这个层次或阶段呢、它会持续到一直到解脱为止。解脱呢有大乘的解脱，有小乘的解脱。那我现在想讲的就是说是从时间上看我们的生命，那先从这个一世来看，然后讲这个三世。所谓三世这个很难讲啊，所以现在的三世、过去的三世、未来的三世，有这样子讲啊。那过去的三世就是说过去一世一世的过去，那现在的三世呢，现在这一阶段，今天昨天明天也就是三世，现在一年前一年后一年，这也是三世。那讲未来的时候呢，未来到死为止，死以后也叫未来。那这个就是现身的作为现身三世，以及呢无量这个无量生死的三世，那这个从两个层次啊来介绍的。那么一般的人介绍都是介绍说这个无量三世，不是现身的三世。那么现身的三世呢，有一些人是这样子解释了，一共有12个项目啊，无名行色名色触受爱取有生老死，就这一生之中啊，从投胎开始，投胎因为什么而投胎了？因为是无明烦恼而投胎。投胎以后怎么样呢？就是啊，有行了。无明下面就是行。行就是一种，在我们过去讲过啊，这是就是五行之中的行。这个行的意思呢，这个是心理的变化，心理的持续，这个。意识的变化，意识的持续，这个叫做行。对，这个从无明入胎以后，就会这个行的这种意识就开始了。虽然在胎里边呢不清楚的，可是他的自我的执着就是有的，已经开始的。行识以后呢，就是明识。明识是什么？明是这个就是毅力，也就是说人的第八识，或者是呢小乘讲的第六识，那个毅力聚成的种子，这个是名，加上个姓名的名，加上个色，颜色的色，名士啊，名士。那颜色的色呢是什么呢？就是父母的精卵。
过去讲父母的精血啊，其实就是母亲的卵，父亲的精，那这两样东西叫做明，要叫做色，它是已经是物质体，这个父母的这个遗传下来的这个就是胎质，那就是叫做色，明和色那就变成胎儿了啦，就入胎以后就变成胎儿，是明色这个位置是胎儿，胎儿这个已经形成的，然后呢畜，畜啊就是人，这个一般的人解释呢，就是说在母亲肚子里边的时候啊，是不是已经有触角？触觉？触的觉？可能有啊，可能有。你跟他讲话，他知道。听说到五六个月以后，他可以听得到啊。然后呢，他也会有触觉，然后他也会吞咽羊水。他会。会吞那个羊水对，把它吞下去，然后又排出来，吞下去排出来它会吞的，对，它会吞一对是我怀孕的时候读了很多这样的书对，然后它甚至在胎儿就会吸它的大拇指这样子对，所以生下来的小孩子生起来就会吸大拇指，它会吸到，它在胎儿里面就会吸大拇指这很好玩，很好玩，那它又出了有醋，他也有饥饿的感觉，就是他们说为什么会吸大拇指，他饿了他就会吸他的大拇指所以妈妈如果让他营养不够他就会去吸大拇指他也想要吃，也都肚子饿了，对那就醋在母胎里就有醋了，醋然后下边就瘦了啦出生以后啊就有感受，有感受了，感受以后呢就有喜欢不喜欢了，就是爱，这个爱呀僵是僵的爱，但是呢也有喜欢也有不喜欢的这个两种成分在里头，取就是说这个好东西我要想要，比如你刚才讲的小孩子在肚子里边这个要想吃东西，就是出生以后他也想吃东西想要要取有什么呢，就造业了有了以后就造了业以后就要受果报了受果报是什么？从生到死之间的果报要接受了，这是一生的，生就是老死一寿的十二因缘。那我们下一次讲这个三世的十二因缘。是，谢谢师父开示。那也欢迎您在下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